需要染发的姐妹们看过来。我刚刚染完发，然后因为用了这个亚马逊最近买的这个特别好的半亚马逊的这个小套装，它一个是碗，然后两个刷子，这个刷子是拿来就是大刷子。这个呢是小一点，然后旁边还有一个小梳子，然后它两头都是尖的，这个尖的地方呢可以一层一层的刷，特别的好用。我用了以后真的是惊艳了，所以现在赶紧录个视频，省得等一下忘了。然后另外它还有两个小夹子，这个特别好夹。这个东西的这个链接我放在视频的下方，然后呢，同时这些好物呢也都在我的亚马逊好物清单，大家可以自己看。同时这个手套也很好用，非常服帖。